车就能来玩的三貂岭瀑布步道，有够可爱的在地人是一路上的宝藏。就像是你的同学来找你一样，你看这个，哦，安全最要啊，但是上面呢一定要小心哦。一趟能收集到3座瀑布，对步道小白有点挑战，但完成真的好有成就感。吉娃娃。最后还有超像日本动漫的秘境美食，一定要走一趟。嗨，我是1000步的雨我辰。是陈汉，我们今天又是步道配美食的行程。我们今天主题是三貂岭瀑布步道群。没错，然后这个步道呢，相较我们之前爬的那种比较简单的，这是算是难度稍高，对我们来说稍高。但是它可以看到东西蛮厉害的，它可以看到3座瀑布，还有2座吊桥。没错。然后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也在附近挑了这当然是可以要吃饭的东西。对。对。然后有一间是可以看火车的秘境哦。对，就直接坐在那边这样看火车。超帅哦，很近哦。但要来这边其实没有到非常容易，就是你要先去那个三貂岭火车站。对啊，三貂岭火车站它是全台湾唯一一个秘境车站，就是公路没办法直达的。对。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方式，就是你可以开车过来，像我们今天就开车过来，然后停在硕仁里停车场。瀑布的步道口，它离停车场是比较近的，所以我们是选这个方式。但是你们搭火车来是 OK 的哦。对，然后大家可以选择自己适合的方式。那我们第一站就是从步道口出发吧。 Go！ 火车下嘟嘟嘟嘟嘟嘟，火车下嘟嘟嘟嘟嘟嘟，火车。其实呢，这个步道呢是没有厕所的，所以呢，我们今天停的这个硕仁里停车场刚好有厕所，大家记得在这边先上，或者三貂岭火车站也可以上，记得先上厕所哦。我想请问那边那条路是可以过铁轨的吗？可以，它就是火车来的时候，我们就是禁止了，禁止让我们的火车先过。嗯，因为它是柴油车，是慢车，它就是注意停看停。哦，所以不要留在上面逗留就好了。是的，好的对，OK， 好，谢谢。那待会应该在2、3分钟后，它会从对面那边过来。哦，那你们等一下从，那边过来。那要等一下吗？好它。是11点12分。你是有内建时刻表是不是？没有，已经输入到我的电脑里。哦，好强呢。好，那我们等一下火车，然后我们再走过去。 OK， 好，可以看到火车挥挥手哦。好那个司机很热情，他会回应，真的哦、真的哦。很好玩的。好，然后大家再回来找这个热情的姐姐。所以我们用餐秘境不小心先曝光了。啊，先不要讲。嘘。哎，阿伯烤香肠哎，那我可以买一只香肠。那我被几滴？哎，因为这是亮妈的家，这就是亮阿妈的家的。对啊，哦，所以那前面还有开吗？我给家在上面啊。是哦。对啊。哦，所以你从上面跑到下面来。啊，上面现在还有吗？现在的话，我们东西是放里面，像你看到这个是只有纯皮的，还有包的我们是放室内。好，我们直接去店里面我们要挑啊。去开店里。第一个目标点河谷瀑布1200公尺。没错你快吃完，不然小黄就跟我们上去了哦。预计要爬几层吗？我们哦，会有3层哦。讲成我觉得我们可能到第2层就会放弃了。不会啊，其实蛮好爬。它第1层的话，基本上它是比较困难，是前面大概200多个阶梯。但是它200个阶梯爬完之后，基本上都是一路平坦。一路平坦对，。它基本上它就铺的。但是过了一个独木桥之后呢，对它后面的路的话会尽量保持原始的，就是18度，它已经是大石块。嗯的话，如果说你只要稍微注意一点，其实也是很好走。哦就如果说你是怕高的话，大概在第3层的地方会比较困难，因为它有一段梯，一段垂直的路。对，没那个很恐怖，所以一直告诉我们不要去，就是你怕高，很恐怖哎。怕高。不然等一下敞开了，等一下敞开。好，等一下看一下好不好？敢敢但前2去层应该是 OK 的。对啊，你们可以慢慢走，累的话稍微看一看。之后你们仔细看啊，爬上去第1层之后，它那个旁边那个土堆啊，你会看到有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那个是穿山甲晚上的时候占据的洞。穿山甲。对，我们这边穿山甲是夜行性动物，所以说它那边边坡那个土堆啊，它一个人一种就是穿山甲。哇，沿途大概至少有大概快20个。什么口味？我们有红豆的，有菜包币的，绿豆加姜的那个已经没了，那个少量做少量。之后另外一个就是纯皮的，就是什么都没有包的。3红1菜， 3红1菜。谢谢。还有什么其他可以买？啊，我们的话还有我们自己做的枸杞菊花红茶，洛神花茶，还有那个黑糖姜茶。喝了，你们有没有喝什么？还是我们就3红1菜就好了？谢谢。谢谢。
我觉得三调你这边人真的都很特别，就像是你的同学来找你，我送过去给你这样子。好，那我们俩就可以带这个充满这个的超阿贵，我们的干粮。没错。拜拜。拜拜。你要去吗？没有香肠喽。好，我们已经踏上了就是雨城背后这个，听说是非常非常多阶梯的。他说刚说200个是不是？经过这个之后，我们就可以平缓一下了，所以前面就大概定一下。28、29、30、31。那我现在如果问你问题，你会算错吗？34、35。你该不会只跟你朋友36、37、38、39、40。你知道我在干嘛？49、50、51、52、53、54、55、56、57，至少57个之后，我们来到了平坦的最石之路。这边很棒哎，这边就是一侧山壁，然后一侧是这样凹下去的，所以你走的时候都会觉得蛮宽阔的。对，但是会觉得有点危险，要小心，有点恐怖，所以我要走内侧。你要带我们吗？好，走。好可爱哦。对啊。开始等我们了。这条步道的那个其中一个特色之一，就是它其实大部分在树荫下面，很热的时候爬还蛮消暑的。对。但是呢，就是如果有下雨的话，它就会有一点湿湿的，所以你要穿一些防水的鞋子，或者是抓地力够的鞋子。那因为它是可以看瀑布的，所以就是比较推荐是大家夏天的时候过来这边爬。只是我们来的时候刚好寒流。Always 寒流。我们今年只要有寒流都拍摄。努力看看。完蛋了！大哥，你一定是没有看过我们的频道，我们都爬那种很弱的。我们都很弱，我旁边没有吃的不爬。是溪水啊？好抱歉哦，是吗？哎，有了，隐隐约约树丛中间仿佛看到白丝卷。差不多。我全部押韵呢。哦，哎，蛮远，但是很大哎。哦，你来这看。我们现在看到的比这个上面 sample 的还要壮观呢。太夸张了！我跟你讲，你一定要拿手机出来拍。这边是3个瀑布里面的第一个瀑布，然后同时它也是这个水量最为丰沛的瀑布，它超大。一个防重的角度介绍大家，上面有8层楼高，下面呢大约是5层楼。虽然它很远，可是我觉得这样可以看到全貌，是很赞的一个点。超赞！而且这个观景台其实蛮大的。对，所以人蛮多人一起来，你在这边看个瀑布，吃个东西，其实是完全是 OK 的。等下呢，第2个就会比较近一点点。第一个瀑布 get。是谁在晃？是谁？为什么这么晃？怎么会晃成这样？是不是很故意在晃？连走都还没走啊！你就想要诬赖他？你看他的脚在那边。没有，你的膝盖是不是在微弯？是陈汉还是雨辰？你少来！等一下，我也我动不动踩在这个地上。最容易让大家吵架的一个东西。绳索掉下来。小心滑哦。好。你有捡到道具了？哦。啊，不用了，那边要下坡，那个要小心。没有人上去需要这个哦。上去需要哦。上去需要。15分钟而已啊。好。安全最要紧啊，但是上面的一定要小心哦。谢谢。是真的要小心啦，因为我们其实一直挣扎，最后一个要不要上去，就是之前有失事，所以我们有一点紧张。对，我们就是决定就现场评估一下，所以大家如果你们来也是看一下情况，就是不要勉强。对，没错。那我们还是先往第2个瀑布出发。对啊，我们等下也不会勉强自己，我们看一下，看一下情况再决定要不要去。对，不会勉强自己的，好不好？
那里有一个巫师。你说右边那个尖尖吗？不是啊，那里有一个黑黑的，然后戴帽子在看我们。这里湿气变比较重了。有一种快要到瀑布的感觉。只剩100公尺了。但是看看上面的路，发生什么事啊？哇，我们好久没爬这种路了。哇，难怪有人建议要带登山杖，这膝盖要很好哦。这个路，真不知道下来怎么走这个路。哇，这是天然的楼梯耶。哦，听到瀑布的声音了，越来越大喽。哇，这个好近好大哦。这是第2个会到的瀑布，那就是第3个才可以下去嘞，不是第2个啦。不是第2个，那真的我们要往上爬咯，是吗？我们再观察一下。我们再观察一下，先来欣赏一下。那边感觉可以拍照哎，这一定要拍的吧？哎，这是我拍到现在看过最壮观的瀑布。好像是哎，这应该是我们有拍到数1数2，水量很丰沛，然后又很好看的瀑布。好夸张哦！有吗？我看看，我看看有喝水吗？哦，不错，看起来口很渴哦。哇！这是什么？至少有45度啦。这感觉是要去做什么那种云霄飞车？对，会不会那种大怒神的那个？对，你怎么知道我要说什么？睡哦。那我先走了。而且它这个楼梯是有洞洞的呢，小心各位的随身物品，随身物品请系妥。游乐设施即将启动，3、2、1。我没有很怕高啦，超怕高。哎，我都敢玩大怒神跟云霄飞车嘞，我都是我们班玩最多次的。是不是因为他们都在吃荤的东西，没有吃做？哎，好像是，哎，没有啦。哇，哎，这个真的太夸张了啦！这有够斜，这斜到爆哎！这真的超扯，这个是，哎，你看这个有没有80度啊？而且这个，哎，它一只脚的这个一只脚，哇！哇，它是山墙啊！踩好再走。我觉得你录好了，我真的不要录比较好。不要录。等下你摔下来，我没办法，我要跟你一起滚哦。你不要说控制。这真的100公尺吗？今天是谁说要爬百岳的？你们要不要再考虑一下？我是觉得，我们光这边上来，下去就不知道怎么处理了。下去有点恐怖。我觉得没有到很难，只要你敢这样子有点往后仰的爬上来，没有到太难。对，但我现在满脑子都是等下下去怎么办？对，因为它那个阶梯，它那个阶梯一个就真的是一只脚，我们今天来爬这种山，不小心就上来。谁叫你刚刚先爬上来，我们只好跟着你。哇！我怎么觉得这个瀑布更可贵了？我觉得值得我们忍了我们的点心那么久到这里耶。哎，这里好近哦。对呀，好赞哦。从那边我觉得看是最正的，但是我觉得那里很适合我们吃午餐的地方。现在是有一条据说可以走到神秘、可以很靠近跟瀑布拍照的路。我们现在跟瀑布在旁边，
哦，这一条感觉下来要很小心。哇，你看你跟瀑布合照了。哦，这里会滴水耶！哦，不要滴小白。什么的什么？真的在滴水啊！哇！跟各位介绍一下，现在这个地方是那个三貂岭瀑布这边距离瀑布最近的地方，然后要爬一个非常陡峭的坡上来。雨辰大姐直接坐在最靠近瀑布的地方，然后我个人觉得那个地方很恐怖，所以我在这边帮她拍照，很美很美。好，走下去了，回去喽，裤子超脏的啊。我觉得它虽然有点挑战性，但是很好玩，有种马里奥过关感。很刺激，但我要走完那个铁梯那边，我才要讲我的感想。你先到那边才安全。忍者哦，哇哦！你觉得怎么样？已经到铁梯了。怎么样？我刚刚没办法讲半句话。从雨辰进入那个恐怖的地方，我就觉得实在是太恐怖了。除非大家都很安心的到地板上，我才觉得可以下来。因为我今天穿的鞋子比较不是抓地力很好的那种鞋子，我是穿一个防水鞋，所以会让我小担心。但我发现其实不用那么害怕，就一步一步踩稳就可以稳稳的走下来，蛮有挑战性的，我觉得蛮赞的。最后的阶梯，对，可以看到铁轨了，耶！到。哇，我们走回来的时候出现蓝天了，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哎！刚刚的忧郁小生好像遇到了一个好朋友，心情开朗起来了。你有来过这样的瑞芳吗？没有，没看到他出过太阳，真的哦，回馈感很强。1个小时20分钟，跟大家讲的时间差不多。所以其实我们没有那种骂卡。我就是不小心会打水漂啊，或者是哎，超好玩的，好喜欢哦。瀑布好玩，然后吊桥好玩，然后呢，3个瀑布跟吊桥都超级好拍。然后前面呢有简单的，后面又有难度比较高，可以让你自由选择那个挑战。对，看要不要挑战这样。然后我们去程呢，刚好遇到就是正常的天气，回来遇到很可贵的太阳。瑞芳罕见的太阳哎，很赞哎。就是不同风貌的瑞芳都看到。对，很满足。而且我觉得就是大家走这一路上的话，你可以好好观察它的那个地板，或是它旁边的石头，它的那个石头的变化很多元，就是从那种一层一层的剥开，跟很大块结底，跟铺满青苔的，我觉得好看。那我们现在呢就一路开心的乘着这个阳光下山，因为我们觉得太漂亮，所以要拍给大家看。然后下一站呢，我们就要去吃可以看着火车的，算是秘境美食嘛。吃饭。下山喽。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雨辰压忧站。哎呦！真的，等我们哦！谢谢。你怎么知道我们下来一定会要吃？下山完来一根香肠实在太赞了！哦，赞啊！吃饭，吃饭，吃饭，吃饭。那我刚刚进去找老板娘打招呼，她说什么吗？她说我差点上去找你。
跟刚刚那个香肠的大哥一样，他们是真的有在看这边来回的人上去，然后有在关心人的，他在担心我们有没有下来耶。哇！先做我去煮面给你们吃。好，谢谢。然后我要洗的时候，玩猫，好多吃哦。那你说什么？如何？我不知道，你说。哇，你像是猎豹一样。电梯下楼。这是发生什么事？没想到我们在那边玩到直接天黑了。你真的很夸张哎。对啊，玩到那边交朋友。三角林人真的是不知道该说什么哎。可是我觉得这真的是太多惊喜了，不管是步道还是我们以为是一间比较简单的餐店，没想到。你点什么？我点馄饨贡丸面，然后好像都是他们手工自己做的。我点一个你很不解的哈。不会，我觉得爬完山很适合来一个泡面。没错。然后还有快炒，我觉得真的超赞的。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打算在那边吃我们的晚餐，然后等火车。因为后面就是铁轨这样。开吃。开吃。火车。你就可以惊讶之余张了嘴巴，然后放进一口泡面，好划算哦！一张嘴做2件事情，这是什么奢侈的体验呢？我天哪！真的超秘密啊！怎么会有这样？有点资讯量大到有点无法去用言语来组织他们呢。我觉得大家看那个画面，应该也觉得资讯量很大吧？对吧？哎，好赞哦！好像是从那边哦。哇，有一种龙猫公车来的感觉，晚上看。有没有这种可以一边吃饭，然后一边就等画面来的这种享受？天哪！我们刚讨论完之后，就觉得现在就是那个做完一整天很忙碌的事情，然后又很辛苦之后呢，回到朋友家，他煮一顿很好吃的给你，有泡面，又有菜包呢。只是那个朋友住铁轨旁边。对。说真的，今天也没多辛苦。但是就每一点都回馈都很棒。对，我管这个。下反而有点心虚。你干嘛不行？怎么可以过这么好的日子，对不对？有啦，你今天那个背的那个相机在那边爬那个很滑的石头你有没有想到那一刹那，对不对？对啊，因为都已经过去了。所以我觉得这集真的太赞了，这整个行程好棒。真的很喜欢，我认真推荐给你。不管你要就是搭火车还是开车来，真的都可以来看看，而且人不会很多。哦，对，蛮有秘境感的小旅行。然后就是山上碰到互动的人也很不错。然后最棒的是在你三角岭这边这样逛，就是店家他们真的都好把你当朋友这样互动，我喜欢。真的很棒，就不管是今天看到的风景，然后前面跟回来，然后感受到了阳光。然后它就是瑞芳这边闻到的人情味，然后火车这些美景这些就是100分再往上加了啦，认真推。好，那也不要忘记要记得按赞、订阅跟分享我们的频道喽。好，那我们这集就到这边喽，我们要继续吃饭了。下次见，拜拜。你们常来吃吗？你们是边吃的那个？对。我弄的那个蛋挞还有菠萝油。不用了，有，已经拿过来，等你们很久了。怎么大家都在等我们？三角岭人好可爱哦！我有点感动。对啊，为什么？大家都在等我们。为什么？就刚刚2摊跟你们都说在等我们下来，怕我们没下来。对啊，谢谢。
难怪这么多人会选择留在这边开店，虽然游客没有很多。